天氣大致多雲有驟雨同狂風雷暴，吹和緩西至西南風，南至西南風。1點鐘氣温28度，相對濕度91%。空氣質素健康指數一般監測站係低，路邊監測站係中。紫外線指數係5，強度屬於中等。新聞報導完啦，再會。太子珠寶鐘錶特約，瞬間看地球汽油。太子珠寶鐘錶及 Hublot 贊助播映。